各位伊甸园的好朋友，大家午安。这一棵是我们园区里面哈最资深的芒果树啦，金黄芒果的母树。那几年来哈，这一个分叉的枝条一直没有舍去，那今年也是一样，让它生长挂果。那你看看那生长的挂果的位置，然后我们没有立支柱啦。第一个，没有花时间去帮它立支柱啊，因为空间你可以看一下，植栽空间很密哦。那我现在带各位看一下它的果实，然后等一下我们可能要做一个决定。Go， 来。那果实一开，小小的，刚刚已经开了几个了，大概都这样子。那、今年的那个表皮不漂亮，这里大概只有这一颗比较漂亮，所以等一下我要做一个动作啦，这一个枝条哈要修掉，因为这一个生长的枝条在这个位置，第一个空间，第二个影响到走道，所以就舍去了。那待会像这一些果实我会取下来，因为今天已经是7月3号啊，110年的7月3号了，所以金黄芒果需要后手的时间已经够了啦，可以了。那你看再看一下，有结果实，但是灰沙都不碎，管理的问题，再加上空间，这一颗就比较正常。所以等一下你看这个枝条就截掉之后让它完整就大概就这个样子了啊，空间好，那就动手了，有讨论过了哈。有跟园丁老弟讨论过了，那我就从这里开始锯。那我锯的时候，我不会太靠近这里啊，就是让它有一点点的，好，会不会裂开？裂开会很丑，所以我分两次锯好了，先从这里锯，在这里，啊，这样子就是说，等一下它裂开，我还可以从这里再修掉。好，开始锯喽。所以大概知道它会裂开，分两次锯，等一下那些果实我们都会取下来，那再从这里锯，那等一下锯了之后，你就会知道整个这个空间就会变得很正常了啊，就很。大家有没有一种感觉，种树哦，这样一棵这么大的树哦，动辄啊5年、6年、10年的，那砍树呢不到5分钟哦，一个大枝条就大枝干就被砍下来了哦，所以我们在种树的时候哦，从小的时候我们就应该把它规划好它的位置，然后它的树形啊哈，就好好的规划。那因为这棵大的金黄不是我们自己种的哦，所以这个部分哦没有注意到，那等一下再从这里再锯算。好，那我要去把果实一颗一颗采下来啊，让各位看一下这一颗这一段的果实。哇，把这个侧枝砍掉之后，锯掉之后，整个空间亮了起来。哦，整个这颗金黄呢，跟这个荔枝呢，中间就有足够的空间，这整个走道、就非常的顺畅。
那现在呢，老哥要把上面的所有的果实哦，把它收起来。虽然很丑啦，但是还是可以吃哦。没有卖相，都有套袋。没有卖相，但是好吃啦，一样后手之后一样很好吃。这一颗就很漂亮，这一颗就可以了。哦，这一颗，这个蛮漂亮的，回沙去，几粒了，真水了。来，给你。现在园子里面呢，杂草丛生啊，我们早上有来帮他做一个除草，那明天再半天应该就完成了。那除完草之后，再做一稍微的果树的一些整理哦，该修剪的修一修之后，哦，该修剪的修一修之后呢，我们果园里面就会看起来就会非常的清新，蚊虫也会比较少。哦，这一棵也不错啦，小了一点，不过呢这个。后手起来还是非常美味的。来，这这这，那锯掉这个枝干之后，我们来看一下这颗金黄芒果最后的全貌是怎样。哦，现在的全貌就是这样，因为我们有在那边有把它做矮化过哈，所以现在的一个开心型，就是把它散开了，散开，然后第一个有矮化，然后第二个呢，我们有把它散开，哦，所以以后在管理上就会比较方便。哦，一个人都可以触摸到哈，顶多在。弄个小凳子或者是那个小梯子就可以了，不用爬很高，那走道也变得清新多了。啊，种树啊，种树种一棵树要好久了啊，砍一棵树啊，几分钟就搞定了。尤其如果有电动器具的话，要更快。哦，所以有时候我们在选择要种什么东西，或者规划要怎么种的时候，就要一步到位了哈。拉一拉，等一下就开过了。等这边等一下拉完之后，哦，整个走道非常的宽阔。掉了一颗，今年金黄管理的非常的 no good， 果实变得很小，长不大，果皮很丑，不知道是因为干旱太久，然后一下子又下太多雨的关系，还是怎样，搞不清楚。
好，现在呢，这个空间出来了，哦，空间出来了，我们走一遍，哦，我们这个育儿包好，育儿包也是上个礼拜刚帮他做那个强检的哦，那个是黑夜呢，就稍微修一下而已啊，用人工用手的方式去折它修，啊，这个是用强剪的方式帮它锯掉。你看这样走过来，整个空间就非常非常的宽广。好了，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了，我们下次见喽，拜拜。